三哥，从江北回圣都路途辛苦，我敬你一杯，当做是给你接风了。三嫂，三嫂素来性情豪爽，酒量更是不在话下，可否给本王一个面子，和本王干上一杯？啊，不就是一杯酒吗？放下！就一杯酒，对我来说算不了什么。来人，给我和酒王拿酒碗来，再来5坛酒。是。九弟，你三嫂虽是性情动人，可毕竟还是女流之辈，厅堂之内与男人对饮，毕竟有伤大雅。不如我替你三嫂干了吧。九弟，你也干了吧。救命啊！让我们来为九王鼓气吧！好，九王爷，九王爷，太子爷，太子爷，九王爷，九王爷，太子爷，太子爷，九王爷，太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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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爷，姐妹们上！太子爷，太子爷，太子爷，干嘛呀？别打了！别打了，太子爷们！别打了！你们可是太子的妃子！不要！你是太子的。太子爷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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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贵圈太乱了，我撤了。太子爷，太子爷。